讲到就是数列的极限啊，那这个好像跟函数呢没有很大的关系，我们一般的函数没有很大的关系，但是呢我们接下来呢要看看就是这些函数的一些所谓的函数极限的理论呢，事实上是跟这个数列的息息相关的，某一个角度来说根本就是弱且为弱的一个状况啊，是通的。那大家在以前都学过函数啊，我们考虑的是一个范围，一个集合去一个 R， 而这个集合简单来说就是一个区间啊。那大家当然都学过这样子一个函数，我们有某些状况底下呢，我们对于一个函数的当点的值呢是比较没有兴趣，反而是想着就是说有一个让它附近的行为啊，它在那个点那个 A 的点的附近的行为是反而是更有兴趣。譬如说我们现在是考量是这样子的一个函数啊，这个是当然是有名的函数啊 ，x 减二分之 x 平方减四，那二是在这里，我们发觉呢是这样子的一个函数呢是一条直线啊，那当 x 不等于二的时候呢，它根本就是一条直线 ，x 不等于二的时候，它根本就是一条直线，就是 x 加二，可是 x 等于二的时候呢，它就一个零分之零的状况，函数是没有定义的，函数是没有定义的。那我当然可以补上去，比如说我补成这个是等于六，啊，那这个点的值就不大重要了，啊，那我们有兴趣的是考虑就是这个当 x 接近二的时候，从左方或者是从右方，我的函数是我的 y 值是会不会是越来越接近某一个值，啊？这个当然重要啊，因为我们在微分的时候就是在讲类似的事情嘛，啊，那这些大家在微积分的时候是当然是知道的，我要看斜率，然后这个 x 的差异是零的时候，我要看这个切线呢，啊是是一个各线的那个所谓的极限啊，那是两个点，这两个点越来越靠近啊的时候，那个各线的斜率啊，那是根本就是一个极限。那所以我们先来考虑一个基本的，就是函数的极限。当点的值不太重要，但是呢，我们要考虑就是左方跟右方那个当 x 越来越接近二的时候，那个 y 或者是 fx 的行为是怎么样子，会不会越来越接近一个数。那那个问题呢是类似的啊，我们呢可以假设就是说这个一呢是包含着某一个X 零是我的有兴趣的那个点，那它附近，比如说这个二，啊，它附近的一个区间，扣掉这个点，是在我的定义域上面的。我的函数呢，是从这个点呢，是去到这边。那譬如说现在是我的一呢，是等于 R 扣掉这个二，啊，这个是一个状况。啊，就是我的大一的这个例子。那我要说，什么时候我有 x 趋向 x 零的时候是等于 l 啊？那又是设置这个定义，而这个定义呢，跟我们前面 sequence 的那个看法呢是类似的啊。直观来看，我们要看 x 趋向 x 零的时候 ，x 越来越趋向 x 零的时候
AFX 越来越接近 L 啊，是这个样子。那可是什么叫接近，什么叫越来越，就是这个麻烦。我们可以举出一些例子，比如说 AFX 等于啊十的二十次方 X 啊，当 X 等于0.001，就是十的负三次方的时候 ，AFX 是十的是七次方，这个接近零吗？啊，那啊，而这个越来越也是问题。有时候我们会走出来，然后再走进来啊。所以我们遇到的问题呢，跟数列的时候呢是类似的。所以我们就用一个另外一个角度去看，就是那个角度是说什么？你要求我的 AFX 有多接近这个 L， 我就可以给出一个范围，只要 X 跟 X0 是在这个范围以内，你的要求就达到了。意思就是你要多么接近的话，我就可以给你有多么接近啊。那用 Epsilon 的语言就是这个样子。这次呢我们有 Delta 出来了，我们不是用大 N， 在数列呢我们有大 N。 那 X 减 X0 是小于 Delta， 可是呢 X 又不要等于 X0， 因为我们讲 Limit 呢是讲附近的行为，当点的行为呢不重要，我们没兴趣考量它哦，因为函数在当点的行为呢可能很差，但是在附近呢反而是比较好啊、哦、使得，所以对于所有的 epsilon 大于零，我就找到一个 delta 大于零，使得 x 跟 x0 的距离大于零，小于 delta 的话呢我就有呢啊、哦、这个 x 只要满足这个条件，我就有呢 fx跟 L 的距离小于 Epsilon 啊，那就是你要多么接近的话，我就可以找到一个范围，只要 X 跟 X0 在这个范围以内，你就是你的那个接近的要求就满足了啊。那在我们这个图里边我可以这样子要求的，我可以就是这个，我们当然这个应该是很明显，这个 limit 就是等于四啊、哦。那所以我要求 fx 跟四的距离是这个样子的话呢啊、哦，那我就事实上就会产生一个 delta。Delta 呢是二减 Delta 跟二加 Delta 啊、哦，满足这个条件大概是这个意思啊。二减 Delta 跟二加 Delta， 然后再除了这个点，再除了二这个点，这里的所有的点呢，它的函数值都要在这个范围以内啊、哦。那我们一般就是用这个图来表示，哦。给定了，这个是四加 epsilon 跟四减 epsilon， 我就可以找到一个 delta， 哦，在这个 delta 里边呢是里边的 delta 区间的里边的任何一个点，除了 x 零那个点，它的函数值都要满足跟四的距离在这个区间里边。那这个 epsilon 是一直在变的，我的 delta 也一直在变啊，也一直在变，而且呢很明显这个 delta 不是唯一的，如果我现在这个区间是对的话，我选择一个更小一点的 delta 它也要对啊啊。如果比如说 epsilon 等于 0.3， delta 也是等于 0.3，这个是对的话，我 delta 选 0.15 0.1 0.2 它也要对啊，是不是、哦、满足这个条件的 X
都要对啊，是不是？比如说在这里，这个 delta 是对的，那我选择一个更小的 delta， 它当然也要对啊。哦，它在里边，它没有说要充满整个区间，它是要只要在区间里边就 OK 了，是不是？啊，所以这个问题是是这样子去理解的。所以我有两个remark， 在 remark 之前呢，我们当然有一些记号。我们说这个fx 呢是收敛到 l， 当 x 趋向 x 零。啊，讲这句话的话呢，跟这句话呢是一样的。啊，你可以说是一是弱且为弱，这样子说。然后我们当然是这个 l 呢是一个实数，啊，是一个实数。那我们也说这个 limit 呢，当 x 趋向 x 零的时候呢，是 exist， 啊 ，exist， 说它所谓的极限存在，是这样子。那刚才所说的 remark 是这样子说，第一个，第一个是说 f 的 x 零的值是不重要的，甚至它没有也可以，啊。对于这个极限来说 ，f 在 x 零的值呢是完全不影响的，啊 ，does not affect the limit。那第二个是说，这个 delta 呢有很多选择，反正你选对了一个就够了，啊，你选对一个就够了。好，这个我叫 definition 一，我还有一个 definition 二，我也顺便讲一讲。哦，是 limit 等于无穷的状况啊，哦。那我们叫 limit 呢，等于实数等于 l 的时候呢是这样子，你要我多接近我就多接近。那无穷的时候呢，如果你这个大 l 是无穷的话呢，这句话什么跟无穷很接近，任何数跟无穷都不接近啊。哦，那我们就说它有所谓的很大很大，就是表示说我们的函数是趋向无穷啊。如果存在一个 m 大于零，不是，我们什么是形容跟无穷接近，意思就是那个函数值呢可以任意大，就是跟无穷越来越接近啊，是这样子的一个看法。那怎么说呢，是说这个 limit 是等于无穷，如果随便给我一个 m， 那只要我接近这个 x0 的话呢，它的函数呢就是要比 m 大，函数值要比 m 大，那这样子的话呢就是 limit 等于无穷啊。那我想这个当然是一个合理的定义了哈。那这个是正无穷，如果是负的话呢，那就是这个 fx 呢只要小于负 m 啊，负无穷也是可以定义的。啊，那其他都是一样。所以我先回到我们的还是回到我们一般的对，还没讲完，有一个事情。这个时候等于无穷的时候，一样跟数列状况一样，我们说这个 limit 不存在啊。在这个状况底下呢，
啊，这个 limit 呢是不存在的啊。这个我要强调。好，那为什么要说它不存在？原因是我们的那些四则啊，那些东西呢，对于无穷呢，有一些对，有一些不对啊。那为了让我们的那些四则啊，一些好的性质呢，可以保持那个定理很清楚的话呢，我们就将那个正负无穷呢给它区隔开来啊。那所以我们还说它不存在。正负的都是这个样子，啊，那好，这个后话，我们再回来这个 epsilon delta 的这个语言啊。首先呢，还是要让大家习惯，比如说这个经典的这个例子，我们来给它做一做，怎么样用 epsilon delta 来说明啊？那个，那跟数列的状况呢是类似的。你还是要先猜啊，还是怎么样子？你去找出这个大 L 出来，你才能做这个 epsilon delta 的那个证明啊。做法也是类似的，先看看你要求有多接近。我先估计一下这个差距是怎么样子。那这个差距是当然不难，因为我现在呢，只要 x 不等于2的话呢。这个分数是就是这个东西，是不是？啊，这个分数就是这个东西，那就是等于什么？就跟 x 减二有关系了。所以如果 x 减二小的话，那这个差距当然也是小啊。啊，我希望这个差距是小于什么？小于 epsilon。那 x 减二要小于什么？才让这个差距小于 epsilon 呢？对不对？让它相等就够了啊。那只要啊，对于所有的 x 来说 ，x 跟二的距离小于 delta 的话，要大于零哦，它不能等于二哦。啊，等于二呢？这个就倒了啊，这个等号就不成立了，啊，只要它 x 跟二的距离小于 delta 大于零，我就有呢 x 平方跟四的距离啊 ，x 减二分之 x 平方减四跟四的距离，它是等于什么？刚才前面的已经说了，它是等于这个，它只要小于这个 delta， 而这个 delta 是什么？就是 epsilon 了。啊，那填充题填成功了，因为对于任何的 epsilon， 我就找到一个 delta， 只要 x 跟二的距离小于 delta 大于零，这个分数跟四的距离小于 epsilon， 结论这个成立。啊，这个我不写了啊，大家给大家补上去。这个我当然可以做一个表来说明啊，哦，这个是当然很简单的关系。你的 epsilon 如果我要求你跟那个函数值跟四的距离要小于 0.1， 那你怎么样就可以给到我？可以啊，就让它是 0.1 的距离啊，只要x 跟二的距离小于 0.1， 我就可以保证你这个分数跟四的距离小于 0.1， 对不对？啊，你给什么东西都，我都可以给回你一个数。你给这个是十的负七次方，这个也是十的负七次方，啊，我都可以回你一个数。那所以 for all 这个很严重的 for all 啊都没有问题啊，我那个式子都写得非常清楚的，啊。OK， 所以我这个表要列出来也是 OK 的。好，再举一个例子。
看这个 limit 是什么？事实上你带进去，当然你就知道了啊。你带这个二进去呢，这个等于负一。啊，那好，你怎么证？一样，函数值跟负一的距离是这个，函数值跟负一的距离，那它是，我希望它可以小于 epsilon， 啊，可以任意小。那你简化一下，不是加一吗？那不是负二 x 加四吗？或者是等于二 x 减四吗？对不对？哦，所以我希望这个东西小于 epsilon。那你做出来就是有这个差距了，这个 x 减二 ，x 趋向二。啊，那就是 x 很接近二的话，它就要很接近负一，它是要这个东西事实上是要依赖于最后呢，这个可能有一些不等号要依赖于 x 减二，是不是？啊，那好了，那 delta 怎么选？那 delta 如果是二分之 epsilon， 那约一约这个不就刚好就 epsilon 吗？所以这个就成了。好，啊，我再懒多一点，它就是小于两个 delta， 啊，利用前面的所说的，它就小于两个 delta。然后，既然 delta 是二分之 epsilon， 所以它就等于两个 delta， 当然等于 epsilon， 啊，填充题又成了。那一样，所以是所有满足这个条件的那些 x。它的函数值都要小于 epsilon 啊，那个表当然也可以列得出来啊。你的 epsilon 是 0.1， delta 是 0.05， 一定对啊。epsilon 是10的负7次方，我就是10的负7次方除2，也一定对啊。我们这里是看得很清楚的。第三个例题，我们开始有平方的东西。啊，平方的东西你怎么证？啊，平方的东西麻烦一点的、哦。你带这个一进去，你当然也知道，这个 limit 呢应该是负一。啊，好了，我们的严格的定义，怎么样子去贯彻起来，说明它就是负一。那一样的做法，先给它估计。哦，减负一就是加一。对不对？那就等于 x 平方加 x 减二，然后这个是 x 是不是？你可以因式分解，你反正呢，你当然要。x 接近一嘛，所以呢，你在这里呢，还是要去无论如何，你要想办法去找一个 x 减一出来，事实上是这个样子的。那剩下来的，这里也有一个 x 啊，哦，那怎么办？哦，那我希望这个是小于一个 m 乘以 delta 啊、哦，那。然后呢，这个 delta 呢，就选取就是 n 分之 epsilon， 那就是等于 epsilon， 那就做完了。哦，那
这一步是重要的。那你这个 x 减一小于 delta， 当然就是小于 delta， 但是这个东西是不是小于 m？ 啊 ，x 变的，啊 ，x 变的。那有一些同学就说 ，x 减一就小于，譬如说 delta 除以 x 加二，那就乘了，那相乘就是 delta 了嘛，对不对？哦，这个大 m 等于一，啊，这个是不对的，啊，为什么不对呢？我们要了解 x 在某一个区间里边，而现在呢，你那区间的这个距离啊，又有一个 x 在里边，那 x 究竟是哪里？讲不清楚，啊，我给你 epsilon 等于 0.1， 你的区间是什么？如果是这个样子，你这个区间一直在变呢，啊，啊，跟着 x 不同的 x 就在变，那你确定给不出来一个区间出来？是不是？哦，那我们看看怎么样子去面对这个困难啊，哦，这个是不对的。方法是这样子，你希望 x 很接近一，是不是？那接近一的 x， 它再加二，大概就是不会超过某一个数，是这个意思啊，哦，比如说。我的 delta， 你接近一嘛？我在零到二，就是刚才我们在写 limit 的 remark， delta 小一点点没有关系啊，哦 ，delta 的选择不是唯一的，啊，哦，那如果不是唯一的，我限制它小于一，比如说，如果它小于一，它就是零到二，对不对？啊。那零到二 ，delta 加二就二到四，反正是少于四嘛。所以如果我先限制这个 delta 小于一，我这个大 M 就选出来了，大 M 等于四，然后我再来定这个 delta 就是四分之 epsilon， 跟刚才一开始约定的这个一找最小的那个。啊，我们的技巧就是在这里啊。那所以那个 remark 是很重要的啊。所以呢，我就做法是这样子的：我 let 这个 delta 呢小于等于一。那只要我的 x 呢是小于 delta 的那些 x 呢？我这个 delta 还没有定，我先给它一个限制，那就会满足 x 呢，减一呢，一定是这个样子。哦，那换句话说 ，x 就是零到二之间，那 x 加二呢是。二到四之间，哦，那我刚才已经讲过了，现在呢，我们慢慢来给它叙述，给它写清楚啊，哦。有时候想的东西不一定都会对哦，你写一写的话呢，就会可以一边就是自己用逻辑观念去看的话呢，就会看得更仔细啊，哦。那好，所以我的 x 加二呢，事实上就是小于四。这个确定吗？从这里我可以得出这样子的一个结论。换句话说，我这个大 M 呢就是四，所以我选比较小的那个，对于任何 epsilon 大于零，我选四分之 epsilon 跟一比较小的那个啊，那则我的它不是小于等于啊，它事实上它是等于 x 加二 ，x 减一，哦，然后满足了这些 delta， 满足这些这个范围的那些 x， 它是
绝对值当然小于一嘛，所以这个按照刚才的那个运算，它就是小于等于四，我看是绝对小于四，然后这个当然是绝对小于 delta，而 delta 四个 delta 当然是小于等于。epsilon，好，填充题又完成了。啊，所有的我的 delta 是这个，那这个看起来是有点悬啊，但是呢，等一会我列一个表给大家看呢，就很清楚。好，我们来列一个表。举个例，比如说我的 epsilon 等于100，我要求你这个东西跟一的距离小于100，你可不可以给我一个合适的 delta？可以啊，我的公式就这个样子嘛，四分之一百就25，25跟一比较小的哪一个对？不是一吗？啊？那如果它是这个 delta 是一的话，这些东西都满足嘛，不是吗？都满足啊，都满足啊，啊、哦，四个 delta 小于等于四，事实上小于等于四，但是当然也小于100嘛。那譬如说我的 epsilon 等于五啊，还是一嘛，啊，还是一，那。当然了，大的 delta、大的 epsilon 不是我们有兴趣的，我们是有兴趣的这个是小的 epsilon 嘛，啊，但是也没有问题啊，是四分之 epsilon，所以是0.025，这个每一个步骤都对呀，啊，每一个步骤都对呀，这个是0.025，它是不是小于一啊？它小于一啊，是不是你？跟一的距离小于0.005，你再加二的话，当然是小于四啊，每一个都对的啊，啊，那有哪一个不对？任何的 epsilon 我都找到合适的 delta，是不是？你这里是0.001，我就0.00025，啊，这个就是我的公式，我就利用这个公式找到一个合适的范围，在这个范围以内。那个函数值就是要给定了，跟一个固定的数满足了你要求的接近的程度，这个不是 limit 吗？啊，就是这个意思啊。所以这个是技巧，就是有时候不能一下子就做出来的。这个 epsilon delta，我们要做一些预先的一些估计，啊，先将这个 delta 缩小一点点，啊。来看看是怎么样，然后呢，来简化这个式子。那这个式子最简单就是这种类型的啊，一个 m delta，delta 就是 x 减一的那个限制，m 就是其他的伴随的项的上界，这个100次有80次都是这个样子，啊。那就是，但是怎么找到这个 m，就是关键，啊，那，好，今天呢，我们就举了三个例子来说明这个 epsilon delta，那这里有没有什么问题？好，我们有一点点时间，我再举一个，你说这个是不是一个唯一的？我说不是，为什么我一定要限制它是一啊？方便呢、啊，不是一怎么办？也可以啊，啊、哦，也可以啊。我们来做一做这样子，这样子让大家看看，就是这个关系事实上是，一是一个简单的数，有它的所谓合理性。但是，我就是偏跟你说你什么简单，我不喜欢简单的，我喜欢复杂的，可不可以啊？
可以啊，哦，所以你第一步你说，啊，难道这里都对的？啊，你的 method two， 我不喜欢一啊，我喜欢50，可不可以？可以啊，你先限制它在50以内，然后这样子的话呢，我的 x 呢，只要小于 delta， 这个是小于等于。我就找到一个 m 大 m， 这个大 m 呢，这次数字大了，因为你要求的、你给出的这个 delta 的限制是一个大数，啊，这个大 m 就是53，所以最后呢，我的 delta 是什么？是50，然后这个是大 m， 所以是 epsilon 除以53，好不好？这个我叫做 delta。一吧，你看看我的 delta 一在这个表上面，它跟这个 delta 就是不一样了。啊，它跟这个 delta 就不一样了。那当你 epsilon 是100的时候，我们来算一算。啊，这个是大概是2嘛，那当然50比较大啊。不是 ，sorry， 对不起，这个是大概是2，所以 minimum 50比较大，所以是取这个，对不对？啊，所以是100除以53。那 epsilon 等于5的时候呢 ？epsilon 等于5的时候呢？当然也是53/5，哦，0.1除以53，0.001除以53，啊，那那个。某一个角度来说，这个 delta 就比这个大了，啊，可是这些又比这个小，这两个比较，哦，那但是都对呀，啊，那个证明你看出来就是，满足了这种条件的 delta 这个条件，啊，它 x 减二小于53。然后你合并起来呢，就是小于53个 delta， 啊，这个小于53个 delta， 而 delta 呢，53个 delta 要小于等于 epsilon， 所以都合的，满足的都是对的，哦，所以 delta 的选择不是唯一的，啊，我们这里给出两个方法去给大家看一看。那今天呢，最后我要写一个定理给大家看。哦，这个定理呢，我先星期三才证，但是为了说明我们现在的这个连贯性，我们要做这个 limit 的函数的 limit 呢，我一样要有一些基本的性质，譬如说你 f 有 limit l，g 有 limit m。那 f 加 g 是怎么样子 ？f 乘 g 是怎么样子 ？f 除 g 是怎么样子？啊，都要考虑四则啊，一些甚至夹积啊之类的。那我可以利用这个 epsilon delta 的语言一个一个给它做，但是呢，我们前面已经做了一些苦工了，我们对于 sequence 已经做了，那所以我们不需要再做，依赖于现代这个定理，就是这个。函数的 limit 跟 sequence 的 limit 是一回事来的，怎么说？弱且为弱，啊 ，limit f x 等于 l， 弱且为弱，对于所有的 sequence。
对于所有的 sequence xn， 它在一挖掉这个 x0 里边，只要 xn 是趋向 x0， 则它的函数值是趋向 l。 啊，这个事情弱且为弱，我们函数的 limit 是要等于 l。 啊，那图画是这个样子，就是这个是 for l 哦，也是很严重的哦。所有的 sequence， 所有的 xn， 我走向这个 x， 那它的函数值的那个 y 值，这个 y 值要走向这个 l， 这样子的话呢，我再说一遍哈。我现在有一个 sequence， 这个是 x1、x2、x3， 一直这样子走到这个 x0， 它的函数值我叫 y1、y2、y3， 这必然要走到 l。 如果是对于所有的这种 sequence 都对的话，则我的 fx 呢，这个函数就一定有 limit， 而且 limit 是等于 l。 那这是一个漂亮的定理啊，就将我们两个课题呢都是讲 limit 的，一个是数列，一个是函数，给它合而为一，对不对？好，今天聊到这里，有没有其他问题？好，没有的话呢，我们下课。